3月26日晚 ,SHE 成员之一的 Selina 在个人社交平台分享了一组和男友带着6个月大的儿子小腰果出游的幸福照片。说起来，任嘉萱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晒男友了。此番他们一家三口齐齐整整出游，当真是幸福羡煞旁人。这次任嘉萱和男友带着儿子去看樱花，一家三口合体，画面丰满温馨幸福。任嘉萱男友小徐抱着儿子，爸爸力爆棚。虽然他的脸蛋儿被打上了小脸马赛克，但心情不用多说，肯定是开心到飞起了。小腰果和之前一样白白胖胖的，可爱的不得了。小家伙戴着遮阳帽，穿着短袖短裤，真的是萌翻中人的节奏。小宝贝在爸爸怀里乖巧可爱，画面超有爱。任嘉萱站在另一侧，并将头靠在男友肩上，脸上全是幸福甜笑，这时隔着屏幕都被秀得一脸呀。